第一个问题就是关于园艺的，我们来听一下这位观众是怎么留言的。他说：“您好，我现在养了一棵白玉兰，白玉兰是很漂亮的花，很漂亮的事物，而且白玉兰非常的香。我还记得啊，人家上海的市花就是白玉兰啊。OK， 好，到底怎么了呢？”他说：“但是物业呢不让我种在地上，我估计他可能是 condo 或者是有社区管理的这个 house， 那物业不同意啊，说只能种在盆子里。那想问一下，白玉兰种在盆子里可以养活吗？”需要多大的一个盆啊，并且呢种植和移植的过程当中需要注意一些什么。在我的印象当中好像白玉兰是一个很大的树，不知道真的能不能种在盆子里啊。咱们还是请专家呢，今天的专家呢就是我们的花哥，园艺达人已经在我们的线上，来听一下花哥怎么说。花哥你好，中午好。哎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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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专长好。嗯，对，白玉兰哦，这个问题哦，不但对这位观众朋友有点挑战性，对很多人，包括对我来讲是，最有挑战性的啊，您都会哈，对，但是华人都喜欢白玉兰，很香哈。对，那但是我老实跟大家讲，白玉兰哈，种盆了，尤其小棵种盆哦，嘿，存活力还真的是不容易哈。哦，冬天怕冷，夏天怕热哈。哦，那所以如果大家去观众朋友去苗圃哈，华人的苗圃，他们有的卖白玉兰花，他一定都把白玉兰花夏天的时候一定种在那个黑色的网下面，就不让它晒太大的太阳哈。嗯，但是很快的回答这位观众朋友的问题哈，嗯，种盆是可以，那当然如果小棵的话，你种很大的盆也没有太大的意义哈。嗯，小棵的话种中型的盆子哈。嗯，那如果说大棵一点，如果有到五六尺高哈，嗯，那你能种到15加仑以上就可以撑个两三年。那我也请教一些专家，他说白玉兰花真的就像你刚刚讲，白玉兰花可以长到2层楼高。我家有一棵是一层楼高，但是我就不让再长高，因为太高也会倒下来，也不太好，我就把它修到在最多1层楼高哈。那香味可以往邻居家送去。那这位朋友他在问，那我很快的回答。听起来这位朋友住的好像是 condo 啦、townhouse 啦，对，或者是说物业管理的，地有限，嗯，租人家的房子，人家的房东也不见得很喜欢种地。那没有关系，你找个大盆子，如果刚刚讲过，如果超过在5、6尺高，你可以种15加仑以上。嗯，那要种的更好的话，种25加仑的盆子，那个盆子一个大概20块钱左右，嗯，就可以买到。那你种在20加仑，它虽然不会长得很高，不会长到1层楼高，但是它可以长到够高，让你闻到够香的，哦，白玉兰花。所以说，树大一点，你就稍微用大一点的盆子，一样可以种得好。那注意一下，就是说，如果很小棵的话，冬天、夏天特别要做一点保护的措施。冬天呢，要让它晒太那个受寒，夏天不要让它大太阳。嗯，那如果大树就没有问题，我家的树已经种10几年，嗯，冬天夏天都没有问题，就很好种了。嗯，明白了，明白了。所以还是可以用盆哦，尽量是用大一点的。哦，可以，嗯，可以，25加仑的盆。对，我记得我小时候我在我的阳台外面就有一棵白玉兰树，非常之高。我们家在3楼，好像我就望下去就是树啊。所以呢，啊，可以先种盆。那如果以后真的有自己的房子会可以种地的话，那也可以移植，对不对？哦，可以移植，没有错，可以移植。但越大棵就越好种啊，那小棵在真的不容易。我冻死过好几棵了，真的不容易。